取消单子是不是把他们扔这个高速上？我问你，我可以不要钱，我把你们扔这个路上。你自己想占便宜又想快，你还有道理了。上7点59开机上线，今天接了4个订单，这里3个。第一个乘客是之前随机拉了他很多次的一个乘客。第2单是老板帮乘客打的车。东莞东站哪里是汽车东站了？东莞东站在高速上面了。啊，东莞东站，你看从这里直接过去都要多久哦？1个多小时。走高速都要1个小时08分钟，不走高速就1个小时40分钟。从我住在那儿一个小时20分钟。那是快车啦，那你舍得花那个钱，那一下子1个多小时就到了。你这个，你看你这个多少钱吧？你这个。不知道老板觉得。啊，你这个才61块钱，那你肯定不可能像快车那么快啊。那我过去都有60公里了。乘客说要上洗手间。喂，怎么啦？干嘛呀你？我在接单呢，天天都拉单哦。这样子的，我现在在4S店保养，然后呢，我几个轮子也要换。你看我那个车一换要挺多钱的，然后我现在之间有点周转不过来，我想问你借4000块钱在你这边方不方便啊？最近我拉单拉的也不怎么好，都没有多的钱呐。要不然你看看这个抖音钱包里的放心键，打开抖音我的钱包放心键，点击查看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能有30万额度应急，还不定时的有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工资到账直接还上就行。你看看。哦，这样啊，那我去看一下吧。行，好的好的，那我忙咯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就叫老板。又想便宜又想快300米后接上第3个拼车乘客，出发辽埠49分钟。哪个顺风车保证时间？快车都不敢保证时间的。要不这差不多了吧？这样。说老板，我说准时到接你那个地方啊，我又没说准时送到，我哪里知道？取消单子是不是把他们扔这个高速上？我问你，你自己想占便宜又想快，你还有道理了。你说你是不是想占便宜又想快？哪个拼车时间要规定你几点到？赶时间的一个。赶时间的谁会打这个拼车？你说是不是？拼车就在这边就是这样子的，因为你拼车的单价就是很低，你知道吗？拼车要低一点，你也比如说单独的话，它的价格要高一点。下次赶时间的话，就直接叫个独享就接你本人就走了。放时间上面去了，这样要咋不是时间了？这是时间是啥呀？时间是吧？小伙子。不是时间，这里是广元快速，现在在广元快速上面。可以啊，你把那个单买了，把我从辽埠接的那个单买了，然后走高速，我就能保证10点20能到，高速费8块钱。那个单38块钱，你把它买了，我不接那个人了，你把那个单取消。其实我不想取消那个单的，因为对我来说都是这样子跑，但是你要赶时间，对不对？你觉得怎么样呢？那样子就一定能保证到。是在跟你说方法呀？买什么单啊？买什么单？我就是刚刚那平台，我之前就规划好了这个路线，接好了这些订单的呀。现在不是要让我保证到吗？那你就把那个订单买了呀。多少钱？38块钱那个单，你要不要看一下嘛？一共38块钱是吧？38加8块钱高速费，46块钱。46块钱呗。46块钱，对。来，你看嘛，这个38，我不是骗你的。老板说让我路边放他下来，那我就找一个出口把他放到路边吧。这里下车。在这个地方下车。他不做了啊，他不做了，他在这里下车，他自己重新打车。本来就说也要时间他等一下还是要迟的，我跟你说。我说信不信？肯定啊，他以为他打个快车过去就他打个快车过去都要迟到。等一下，现在已经9点钟了。是啊。对啊，人家过来也要时间。也要时间啊！你这地方没要那么快的，你做你这个。好像没打过车一样。其实他只要态度好的话，说话好听点，我还不是把他给送了，把那个单取了嘛，是不是？他跟我两个吵，态度那么差，比我还凶。送去辽埠的乘客，把第一个上车的靓仔送到了辽埠，再直接去樟木头花园酒店53分钟。10点44把大哥送到了花园酒店。我这个半路下车的单还在这里挂着，这个该怎么处理呢？直接给他点掉吗？大家说遇到这样子的订单，大家是怎么处理的？其实他态度好一点的话，
说点软话的话，我就把他给送过去了，全部责任都归根于我。你说哪个司机能保证这个时间嘛？你打个拼车、快车都保证不了，是不是？他的意思觉得骂着我、瞅着我，然后我就怕了，我就给他送过去了吗？那对不起，我吃软不吃硬，我听好话。你凶我的话，我更不可能再去送你了，是不是？那你就路上下车了。我也不知道他最后能不能赶上那个车，也不知道他们这种人是怎么想的。如果是你们大家，你们怎么处理这个事情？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